宜兰县礁溪乡 Sonyo 日本三洋 DR8700 按摩椅因故障维修，专利拇指指压轮连杆断裂。因日本三洋已经倒闭，无法取得零件。此故障原因为客户坐姿及施力不当造成。遇精密的按摩机芯，欲要注意坐姿及使用方法，就像豪华轿车不可当越野车使用。虽然已无零件可换，但看到客户开朗且和善的接待，原本没开冷气，为了我要来，先把冷气开好，动了点脑筋，调整固定后，请客户试坐看看。有的时候人与人的交流是互相的，善意的互动能得到更大的收获。完工，江师傅的日常，谢谢收看。